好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收到这个粉丝的盘，这粉丝呢可能想自己拆了，拆了一半儿没拆开，然后他找了几家问了一下，他说都算二开，二开的话就2、3千，啊，这一报价吓坏他了，所以说这个盘到董哥手里了。这种老盘呢，你看我们看一下13年的，所以这时间很长了，已经12年了，所以这种盘呢配件也不好找了。为啥呀？这个盘坏的几率很高，记住啊，这个带黄标的，而且这种硬盘是加密的。我刚给它费了好多劲儿，才在市场上找了一块一模一样的硬盘。我们看一下，一会儿测试这个备件盘。好的，刚才把这配件盘测试一下，我们打开零散区，你看它不是无为结束的啊，看了吗？它是个加密的盘。那这种盘怎么解密呢？我们这有个按钮，可以读取的时候，解密。它是会系统会自动计算它的密码啊，密钥。好了，它就是这个加密的，然后确定。我们再看一下啊，因为这个已经读过了，我们要把它清掉，清除一个删区，很快就清除了。我们再打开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它是对着的，这个删区就对了啊，333无为结束。好了，我们就测试，怎么测试呢？就是关头一个例测试啊。我也分好头了，这个盘是8个磁头，我们看一下。我们现在跑的是0头关掉，1头关掉，2头关掉，3头关掉，4头、5头、6头、7头。好，证明这8个头全是好的啊，都能正常跑数据的啊，还行。好了，那我就用这个4头给它更换过去。我们现在去无尘操作间去给它开盘测试。好，我们更换磁头就是把这个磁头换到这个盘上来。我们去无尘间操作，在这里董哥还是劝大家不要自己私自开盘，不是说就是你开盘看一下也没有什么意义，因为你也更换不了配件的，因为这个精密度很强，它要有手感。如果你要是自己开完盘进了灰尘，也有可能你不小心螺丝刀打到盘面上，这个盘谁都做不了出去了，风险很大。所以劝大家还是确定磁头损坏有嘎啦嘎啦一响，这就是磁头损坏的表现，最重要的表现。像这种我们就不要去自己私自去开盘了。第一，你2次开盘的话费用很高，成功率很低，所以有时候硬盘数据恢复机会只有1次，我们还是慎重一点。别看董哥这场上几分钟，但是10年功练出来的啊。我们看一下，目前看的盘片还是 OK 的，因为这种老盘吧，老盘的盘片质量比现在的盘质量要好了很多。我们取下来。我们看一下4头、8头，咱后边还有个螺丝啊，所以说拆的时候一定要细心，再细心。这对我们的手要求很高啊，因为我们一不小心可能碰到盘片了，一不小心把别处搞坏了，然后得不偿失。我们先盖上它，因为它呢怕再进入灰尘啥的。我们再开另外一个盘。首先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磁头损坏程度啊。这也有密闭武器，我们用的密闭武器看看能不能撑开。有撑磁头的，专门撑磁头的啊。总的来说还可以，但是可能有点轻微的划伤啊，因为这个磁头已经磨得很亮，那证明有点划伤了。没事，不管它了，我们也要赌一下，凭直觉可以赌一下啊。我们要拆这个好盘，刚才测试这8个头是完全完美。要数据出不来，那就赔本了。这个磁头现在市场卖400多。刚才董哥3出2下，把这个，哎呦，这个它因为有一层胶啊，粘的还比较死的。然后他董哥是3、5、2下就把这个磁头给它干下来了。但是这是练了很多年才练到现在的情况啊。这个要慢慢去练。好的，这个视频比较长，我们待会儿剪辑一下。其实更换磁头很简单。第一，主要是配件，你的必须找对了，不然的话它会损坏更严重。它不匹配的话，直接把盘片给划伤，这种是最可怕的啊。因为往期视频我教给大家怎么去找磁头了，就是找版号、型号，有些磁头挑头的话还得找这个磁头的号。稀疏的还好点啊，细节的还要磁头放大记号。你要找不对的话，它做不了数据的。
这个螺丝一定拧紧了，因为它是控制刺头的摆动，还比较顺利。我们已经把刺头放到位，然后把这个刺头卡片要放到位，再把我们的强磁铁放进去。这个过程中千万不要有马虎点啊，一马虎就可能把刺头2次干坏。到这一步，我们要不管它有多干净，我们还是习惯性也要吹一下表面，盖上盖。到这一步，我们完全可以放心了，就简单了，就直接上螺丝。最主要是上机，那上机能认盘才是真的做好了。好的，比较顺利啊！我们上完刺头一上电，这个盘就认盘了。那我们抓紧给它做固件备份，备完固件，我们开始做出去。哎呀，一个不幸的消息，就认盘认了一下，准备备份固件，然后停转了。那就是这个刺头又坏了，证明它的划伤这个面还比较重要，有可能就是零面划伤。哎，那怎么办呢？固件也没备份出来，我们先加载 LDR 看能不能认盘吧，全寄托在这个上面了。哎呀，这个硬盘有可能翻车了，我找个刺头，它还是这样。这刺头稍微好一点，起码它没挺转。好，那如果出来了，我给大家再接着录；如果出不来，等哥跑路了。再见，拜拜。